通过刚才这个小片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世界上的洲际弹道导弹现在是这样的一个排名。Top 10的第一是美国的三叉戟2是个潜射的弹道导弹核潜艇，Top 2是俄罗斯的 RS-20，第3名也是俄罗斯的亚尔斯，第4名是美国民兵3，第5名是美国的 R-29，第6名是法国的 M51，第7、第8、第9都是中国的中国的东风41、东风31、巨浪2潜射弹道导弹，最后俄罗斯的布拉瓦，哎呀，这个 Top 10里头，美国2个型号，俄罗斯4个型号，在这个战略弹道导弹、洲际弹道导弹这个方面，俄罗斯比较牛，大推力的火箭。但是呢，在这个潜射弹道导弹，像三叉戟等等这些，美国会比较牛一些。另外呢，这个反导方面 ，AMD、TMD， 美国也比俄罗斯更厉害一些包括空射的巡航导弹，美国也很厉害。美俄之间的核武器占世界90%以上，其他的一些核国家呢，英国、法国、中国这3个主要的核国家。还有印度、巴基斯坦都有一点，朝鲜是他自己说有，别人不承认大约是这么一个情况。真正这个核力量呢，中国有3个型号，3个型号很厉害这3个型号里头2个都是车载的，这个巨浪是潜艇的、海基的这样的一个核力量。所以这个火箭军呢，这一次阅兵东风41第一次出现，瞧瞧。东风41威武雄壮，还有巨浪2号也是第一次出现，大家第一次看到潜射弹道导弹，因为那个潜艇不好弄的，这个阅兵里头来像印度阅兵的时候，他是把核潜艇怎么处理的呢？歼敌者他放到一个大洗澡盆里边，放一模型在那，车一走不是晃悠吗？那摄像机拍近景还是有点风浪的我们就是把一个导弹就直接就放上来了放上来了。这次呢，东风26也出来，以前东风21D， 东风21D 和东风26都是2个反舰的弹道导弹。世界上反舰的弹道导弹只有中国的2个型号，一般的弹道导弹是不可以反舰的。陆基的机动导弹是这个3位一体核力量当中的很重要的一环。我们通常讲的3位一体的核力量是包括陆基的核导弹，陆基核导弹包括发射井和车载的，车载是机动的，发射井是固定的再就是空基的，空基是轰炸机战略轰炸机，发射核巡航导弹、核炸弹，B-29扔原子弹，小男孩和胖子那都是原子弹，所以这叫空基的。海基的就是潜射，前不就是朝鲜发射什么潜射北极星它那个很近，几百公里是这样的。那么一般的来讲呢，海基的这个核力量，它的导弹应该达到1万多公里1万多公里。那么现在展示的呢，大家说核导弹原来就是这样一个东西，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大家以为核导弹就是这样一个东西，一个车上面装了一枚导弹这个东风5是一个老明星了，每次阅兵都出来，是我们比较老的一个型号这个是放在潜艇发射管里头的东风21D 这是反舰的，大家以为导弹就这么一个东西，导弹就是其实不是这样的，导弹这只是一个发射车而已这后边还有很多很多的支援力量，你比方说导弹预警卫星，导弹预警卫星很难展示，导弹预警卫星是最重要的，它突然发现你发射导弹了，一堆火，它就先预警，预警以后还要排除是山林着火了还是真的发射导弹了对不对？有没有虚警率？所以战略预警系统是非常重要的。下边相控阵雷达，相控阵雷达像 X 波弹相控阵雷达能够看5000公里，5000公里外就看到这个弹道导弹发射了，进入中段外层空间了然后进入到指挥控制系统战略决策，要不要这个进行反击？目标是谁？要打哪里？是不是发射了多少枚？我们如何拦截？这是战略决策。非常的复杂，我们看到的只是这个管中窥豹吧，就看到一个导弹，大家去想象就完了。这个中国的战略核力量，我跟大家讲，这只是一个缩影这只是一个缩影，并不是全部。我们中国呢，不首先使用核武器，我们有核反击能力，你可以打第1枪，但是我绝不会让你打第2枪。
这就叫战略威慑，让你知道我有这么东西，很厉害。你一旦发射第一枪以后，我后边就被给你灭了，所以这就是战略威慑。所以战略力量讲到强调一个战略平衡啊，战略平衡。所以我们网友经常说这个这个以德服人啊，以理服人，小橘子们都知道什么意思，但是上岁数的人看我节目，他们就不知道啊。以德服人，这不很对吗？以理服人也很对呀。他这个以德服人是讲到德是东啊，风东风啊，以东风服人。以理服人呢，什么意思呢？口径即正义，真理在射程范围之内。我打10000公里，你打8000公里，怎么着？服不服？哎呀，网友啊，经常说一些这个网络用语，东风快递使命必达。所以说呢，我们这个这是外国人画的图，中国东风快递的业务范围，全球包邮，全球快递，全球送达，半个小时，批发零售都行，整件给你过去，到那儿以后，你说分到几个城市也都可以，分岛式多弹头，灵活多样。所以说呢，这是火箭军呢，我只能给大家讲这些太多了讲我也不知道，所以退休老头我知道就这么多，全给大家讲了这次大家最关心的是东风17东风17我也特别关心，我经常给大家讲，颜值就是战斗力，但是怪异的武器它也是战斗力。为什么怪异的武器它长那么怪呢？它一定有故事就跟人似的，人长得特别怪的人一定是很有故事的人，这个你否则他为什么长这么有特点呢？所以说东风导弹，我们看到刚才呢东风导弹圆隆咚那么大家伙，对不对？这个锥形的弹头，他为什么看这个导弹是个尖头是个尖头上面还有4个小压翼，还是菱形的，这个还飘逸的一个外形，很漂亮，很漂亮。说这个东西风阻不是很大吗？怎么能够高超音速呢？对不对所以说呢，这个导弹的话呢，这个大家第一次看到，我也是第一次看到。但是关于它的以前的试验，我都关注过。但是这个实体的弹，我们真拿出来，就证明我们是服役了，是装备了，这个是非常厉害的。大家就说这个东西是谁给它发射到天上去了首先大家想到的肯定是东风16干的，它叫东风17嘛，那肯定是他哥哥干的最后大家这个顺味摸瓜摸出一个东风16B，我也不知道网上大家说的东风16B是有可能的，东风16B给它加速到5马赫6马赫然后它再自己飞，这是一个。这个对，这是东风16，就是它。大家说有可能就是他发射的东风16中程导弹，他把这个东风17给推到一定的高度，然后东风17开始自己打水漂。还有一个说法呢是说轰6N 干的，这次出来阅兵的是轰6N， 这一个呢是轰6K， 轰6K 这是装巡航导弹的这是装巡航导弹的，2枚巡航导弹长剑10，这2枚巡航导弹，它的作战半径3500公里。3500公里再加一个巡航导弹，以2000公里也可以了这一次呢，报道说，它这个轰6N改装的主要是改了一个受油头，能够加油作战半径3500公里，一加油起码增加1500公里再一个呢，就是说它这个肚子底下呢给掏空了一块，说是有可能能容一个大家伙，东风17说不定就放它肚皮底下可以发射还有那个5针8，外国人叫 WZ8， 就是无人机。我下期给大家讲WZ8， 就是这2个大家伙都放它是肚皮底下释放，这都是猜疑。怎么来的呢？是通过那个 B52那个套路 ，B52因为放在底下放，所以这个家伙呢，如果是真放这底下放还是可以的这是个老飞机了，老飞机老骥伏枥，志在千里。B52服役将近100年90几年。所以它这个还将继续服役，继续继续魔改。所以这个东风17呢是射程现在是算中程导弹嘛，中程导弹1500公里，1500公里。很多人估计，有的人估计说它可能是10马赫，有的人说20马赫，有的人说不会30马赫反正就是道听途说，大家不停的往上说吧我个人估计。不会到10马赫
啊，也就是5马赫左右，因为它东风16或者是轰炸机发射的平台，也就是这个速度，而且在大气层内啊，差不多就是这么一个5马赫到10马赫，过了5马赫就要超音速了，高超音速了啊。我们这个事情呢，就是后发优势。为什么这次引起大家的高度关注呢？是因为美国研究了很多款都在试验。后边我给大家讲美国费了多少年的劲，吐了多少血。这次美国给闪了腰了，肠子都悔青了，弄了这么多型号，结果没一个有用的。哎，什么 NMD 啊、TMD 啊、萨德呀、周斯顿啊、爱国者，搞了半天，现在全成了废物了。整个的导弹防御体系全成废物了。所以说呢，中国这次我们创造了世界第一